领袖团、香港航空青年团、海关青年领袖团、医疗辅助队少年团、消防及救护青年团、民众安全服务队少年团、惩教署更生先锋领袖、香港青少年军总会同埋少年警讯。现在纪律部队仪仗队以中式步操进场，他们分别是入境事务处、香港海关、香港消防处、香港惩教处、香港警务处。